从三月份联准会进入升息循环后，台湾房市果然如我讲的进入降温期，中古屋和预售屋的供给没有减缓的趋势，但是买气却受到资金撤离的影响而开始收手，导致今年从四月份开始，全台房地产的成交量就一直很低迷，让台湾房市呈现价量背离的状态，也就是标准的房价陌生段。上述数据也许你没有什么感觉，但你应该有注意到，最近你们家信箱内房仲传单是不是开始变多了？之前态度很嚣张的仲介和代销，最近是不是开始很积极联络你了？原本说不二价的房子，价格真的不可能跌的物件，现在屋主也愿意再跟你谈一谈了。因此，第一线人员180度转变的态度，就是最明显房市开始反转的证据，认同吧？可是，在这种买气退散、成交量大幅降低的情况下，很多黑心业者和网络房仲还在装睡，还在骗你说，你看再怎么样房价就是没掉啊，房市虽然很冷，但价格就是还在涨啊。所以，台湾房地产最特别，台湾房价是不可能跌的啦。万一这么刚好，你也不懂价量背离是什么东西，所以你就会被这些说法给骗了，就会误以为就算房市再差，房价也还能继续涨，因为台湾房市就是这么特别。于是你就被骗进场去帮别人解套了。首先，你要知道什么是价量背离。通常在市场很热络的时候，因为交易量大，所以价格会被需求慢慢推升。但是当市场开始反转，买方会马上缩手，让成交量掉下来。这就是常听到的量先价行。但还是有少数消费者因为缺乏正确知识，因为被业者欺骗，所以搞不清楚状况而进场追高。简单讲，价量背离阶段，成交价格还能微微往上涨，就是被少数的韭菜决定了最新的成交价。不过呢，这个价量背离的房价陌生段，到今年第四季也差不多要熄火了。根据台南不动产估价师工会于九月份统计实价登录的最新行情，他们针对20坪到70坪的两房、三房高端住宅，然后排除像是一楼、车位、透天厝、工厂和农舍，以及毛坯屋与特殊教育这类的特殊物件类型。这样子，我们看到的才是一般普罗大众实际常住的房子。从数据发现，全台6都之中，已经有非常多地区的房价，目前确确实实已经呈现实质下跌的情况。怎么说呢？估价师工会的计算方式是这样，他们是针对今年8月份的实价登录的最新行情，去对比前一个月，也就是今年7月的价格变化，然后再去对比2021年8月，也就是一年前跟现在的价格变化，发现很多地方不管是月均价还是年均价，也就是跟前一个月比，或是跟前一年相比，成交价格都是下跌的，而且下跌的区域还非常多。我有大概算了一下，光是六度的部分，差不多就有50个地区有出现月均价或是年均价下跌，大约有48个地区8月份的成交价是比今年7月份更低的，然后大约有37个地区房价竟然已经跌到比一年前的8月份更低了，非常惊人。你看，单单只是6都就有这么多地区房价下跌，更别说6都以外其他房市体质更差的县市了，不是吗？由于出现实质下跌的地区实在太多了，我这边就针对年均价，也就是今年的8月份还比去年8月份更便宜，下跌也最明显的地方来看就好。因为月均价受到的变化因素比较大，单看一个月的变化也确实不太合理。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2022年8月份房价已经比2021年8月份更便宜的37个地区中，跌幅最明显的地区有哪些？首先看到首都台北市，我现在住的中山区房价跌幅最大，已经比2021年8月低了 7.89%。 也就是如果我2021年8月在中山区买一间3000万的两房，今年的行情就只剩下2763万，我这一年内就已经现亏了237万台币。这边以两房每月3万的租金来算，我等于多亏了6年半的房租，也差不多是一台宾士的价格了吧。再看文山区的部分，文山区的跌幅也不小，有 4.04%。 桃园的部分，桃园跌幅最大的是大园区，比去年同期便宜了 7.86%， 跌幅也是相当惊人。再看看供给量较大的台中部分，台中跌幅较明显的地区分别是梧栖区下跌 4.13%， 丰原区下跌 4.23%， 然后是这些年来一直很热的台南，台南房价最先反转的是新化区，较2021年8月跌了 5.13%。 最后是大家都很关注台积电无敌的高雄，高雄的大寮区房价下跌了 4.51%， 前镇区下跌了 4.41%， 盐城区更是较前一年下跌了 5.91%。 上述这些房价下跌的数据代表什么呢？分享这些初期数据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要让你清楚知道，台湾的房价当然不可能永远只会涨，全球房市都开始反转修正，台湾当然没那么特别能置身事外。接着把话题拉到你身上，你现在去 Google、YouTube 或者 PTT 的房版，去查一下一年前的此时，一年前那些房仲、代销、投资客、媒体、房仲公司发言人，以及那些在网络上拼命带风向还拼命攻击我的房仲们，他们一年前是怎么跟你说的？
他们去年是不是嚣张的跟你说房价只会涨啦，房地产不可能跌啦？这么多年了，台湾房价什么时候跌过？别傻了，台湾房价真的不可能等到跌的那一天啦。这些乱带你风向、误导你的人是谁？你还记得吗？甚至一堆黑心业者跟你说升息不影响房价，只要把升息的成本灌入房价内就好，灌到租金内给租客吸收就好。有钱买得起房子的人会差那一点利息吗？升息让房贷变高，那就再省一点就好啦，少在外面吃几餐就好啦。这些睁眼说瞎话去骗你的房地产专家们又是谁？你还记得吗？再看看今年九月，那些房虫连量缩价涨的量是供给量而不是成交量都搞不清楚，就急急忙忙的带风向说讲那么多，现在就算成交量变少，价格还是往上涨，价格就真的不会掉啊！你再等也等不到价格掉下去的那一天啦。结果现在呢，需求消失，成交量消失，最后价格失去支撑而往下跌，这是很基础的一般知识吧？难道台湾的房地产真的有那么特别吗？看起来也没有啊，现在不也是往下盘整了吗？请问哪里特别？哪里不可能跌？因为台湾房价准备要下跌的迹象、证据、数据，现在就扎扎实实摊在你眼前。因为数据会说实话，认同吧？除非你要质疑实价登录是错的，还是你要质疑台南的估价师都很外行呢？不过我猜下一步那些带风向的人一定会继续跟你说，还好吧，跌也没跌多少啊，又不是跌个20-30%。对，现在只是刚开始，再加上台美之间的利差一直扩大，央行有强大的升息压力，所以未来房价下跌的趋势已经是注定的。但是重点不是跌幅大不大，不是跌多跌少，而是房价只涨不跌的话术现在已经正式破除。而且你明年要买房时，已经不需要再像之前那样再往上加20%、30%，也不用再帮屋主吸收房地合一税了，对吧？有些无脑都会说别等了，你又等不到房价崩盘。对，我也说了超多次，除非是偏乡的郊区，否则我也不认为台湾房价有崩盘的可能性。但我们讨论的又不是房价会不会崩盘，而是房价会不会跌。不要一直曲解话题带风向好吗？而现在确实也证明房价是会下跌的，不是吗？记者，我们等待空头期的目的不是为了等到房价崩盘才进场，而是为了等到房价下修，价格变软，让我们可以用合理的价格买到房子，这才是我们等待空头期的目的。因为细节的操作方法比较繁琐，所以会在我12月上市的新书内去说明。总之现在就是证明台湾的房价就是会跌嘛。某些房仲会在网络上说，哼，买不起房的人还是买不起。对，可是价格慢慢掉下来以后，有些原本买不起的人可能就买得起咯。不过呢，我更希望让大家知道的观念是，过去一两年来，有太多太多本来买不起房也不该买房的人，却因为被业者骗、被房虫带风向，而勉强去买了一间自己负担不来的房子，让自己成为可怜的屋奴，有些还搞到靠信贷才能凑足头期款。所以我拍这么多房地产影片的目的，就是希望这一类型的人不要再迷信房价只涨不跌，而拿自己的一辈子去帮投资客解套一间房子。还有些带风向的会说，我家附近才不是这样嘞。拜托，带风向的技巧也带好一点，你在你家附近看到的房价当然只会是开价啊，请问哪里有物件的售价是用实价登录去开的？开价比成交价更高，这到底有什么奇怪的？如果不服气，你应该要去质疑实价登录跟估价师吧。我还听到有些人说，哼，才一个月的数据，鬼月过后的房市就会回温了啦。嗯，没错，这个数据统计是在8月份的鬼月，没错，但是年跌幅的对比也是前一年的8月份房价，也是去年的鬼月房价啊。重点是你说鬼月后房市就会回温，请问928这个房地产的传统大档期房市有回温了吗？有变得很热络了吗？房仲和代销的生意有像一年前那么好吗？总之，那些房虫不要再扯什么跌不多、跌很少、没崩盘，重点就是已经开始跌了嘛，是不是嘛？既然清清楚楚看到这么多地方、这么多房子都在往下掉价了，就不要再继续扯什么房价只会涨、不可能跌，继续硬凹，只会让无脑多的吃相更难看，让那些老油条的房仲脸更肿而已。而今天这部插播的影片，我想让你知道的关键知识是，不是说房价从此开始就是只跌不涨了，也不是要你把自住好好的房子赶快抛售，而是希望让你用专家统计出来的数据，破解台湾房价只涨不跌的迷思。而且这40年来已经被破除第7次了，台湾房价只涨不跌的迷思已经正式被估价师和实价登录破除了。接下来的时间优势在你身上，只要你越有耐心，越能等下去，你买的价格就会越划算、越合理哦。中天财经频道与您同行。联准会超鹰升息抗通膨，美国的他们的通膨已经开始下降，对不对？所以有很多人就讲说啊，这个通膨的问题解决了呀，哎，已经结束了，对不对？最坏的情况已经过去了，至少减缓。对，所以股市呢应该不会更坏了。可是我的问题是，
这通膨的危机大概上大致上已经大概解除了三分之一或者是五分之一了，可是呢另外一个问题呢就是呢经济景气衰退的问题现在才刚刚开始，而且是全球性。施工底加啦，分析师林永年不藏私，投资心法手把手，教你把小钱变大钱。请锁定每周晚间八点，中天财经频道，张小婷和您与钱同行。最顶级的豪车试驾。最热门的新车尝鲜。最实用的空间展示。每周一周五晚间九点，别忘了 YT 搜索中天车厂家。每周三套灯到这里店，猪猪哥聊聊车，陪你一起来直播。更别忘了帮我们按赞、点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全球政经周报二月重磅登场，知名经济学家、留美学者、国内智库专家，带您聚焦全球大事。这一次跟避险基金对坐，所以让他们大赔。关注美中台关系，大陆的军事力量。要开始突破美国的封锁，地方或是民众不同意啊，来美猪或莱猪的进口，其实是增加政府的谈判筹码。掌握世界整体经济趋势，我比较担心的是大陆跟美国他们所采取的两个政策，就先要处理日本核实的问题，对吧？你核实不处理的话，日本绝对不会。把同意要跟我们谈。每周六日晚上六点准时上线。新总统级的顶级食材，秘制独家配方，以十多道严谨的工序，将严选的大干贝、珍珠包、石斑鱼、菲力入酱，上快点购的网站来订购，就拥有五星级的食材，同时还有推荐代码 CTI 999，就能够享优惠，给大家总统级的享受。